Monday 和你走到 Sunday， 做最后一班电车和你看日落，去和橘子汽水，我和你浪漫约会。嗨，我今天要去陆家嘴咖啡节了，真的超级期待，因为它算是国内规模最大的咖啡节之一了。我昨天做了一下功课，有一些我特别想去的店，有首尔来的、京都来的，还有东京的几家都特别不错。支线任务准备买一下咖啡豆，有很多像巧智队长还有白金咖啡豆子店都特别想去看一下。我特地今天就点了一个脆鸡排蛋沙拉卷，没有点那个咖啡。我想着今天去咖啡节肯定会喝好多咖啡。这个卷感觉相比吃那个麦满分，它的饱腹感不会太强，然后你头也不会太晕。我感觉年纪大了就很容易早上吃碳水就很容易晕碳。真香！简单喝个大麦茶。今日份的咖啡节，绿色的衬衫套装，它下面是一个裙子，半身的长裙。然后这条项链很有意思，我是帮我朋友去整理房间，然后从他家里淘到的中古货。然后它项链会有点短，我自己加了那个延长链，就可以把它变得长一点。准备背这个大包，因为我知道肯定会去买很多东西。是我昨天正好在逛 Nico and 的时候，它的2楼我发现这个大包，然后背上去发现挺舒服的，而且也很实用。然后我本来想戴这顶帽子，我感觉还是挺搭的，但是觉得头会有点闷，好纠结啊！现在。人还是挺多的呢，10点41分，这个来了，嘿嘿。感觉这个天好舒服啊。这家好像是买植物的，它这个小花盆还是挺好看的。能红，这家好像是来自云南的，送了瓷片还能点咖啡。杏子味还是挺突出的，脆桃好像没有啊，很喜欢的特调咖啡店。点零配点卡，好神奇啊！这家特调好像也很不错。我看到我很喜欢的白熊百货公司这里也有展开。这个就是放在我咖啡机上的刺绣。我好想要它这个大厨，准备买一个抽一下。卡皮巴拉。Shaking, drinking all this coffee. These last few weeks have been exhausting. I'm lost in my imagination.
station. And there's one thing that I need from you.还有这种挂耳组合，小几维，然后它的豆子是一只云南临沧的豆子，然后里面加的是一个混合水果澄清，有哈密瓜，然后有猕猴桃、苹果和菠萝，然后建议喝的时候搅匀后再喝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哦，Thank you。あ、わかった。它这个入口真的很明亮哎，果汁的酸味。虹吸和手冲会有什么区别？就它就是冲单品咖啡的一种方式。早，香港西九龍，下一站香港西九龍。这杯的风味真的巨突出。Oh, now I'm shaking, drinking all this coffee. These last few weeks have been exhausting. 有一首歌叫做《日出时让恋爱终结》，我现在的心情就是这样。怎么样才可以让我忘记阿明？每一个人都有失恋的时候。而每一次我失恋呢，我就会去跑步，因为跑步可以将你身体里面的水分蒸发掉，有点轻盈的味道，然后那个黄油味很浓。我怎么可以留恋？在阿妹的心中里面，我可是。超级浓，而且是不粘牙的。挺脆的，它里面那个巧克力酱还有点爆浆。
我已经到家了，来给你们分享一下我今天买的东西。其实没有买什么，但是回收了很多东西。但是这个就是那个 combo 的托盘，我觉得它质量还挺好的，然后可以在上面艺术创想一下，现在还没想好把它 DIY 成什么。然后就是唯一买的一个咖啡豆，这个是乔治队长的，他家在那个上海开新店，我还没有去喝过，感觉人会有点多，所以就先买了他家的豆试试。是一个小猫咪，超级可爱。它还有一个这个小猫咪。我把这个也带回来了，感觉可以写在手账里。还有买的Pan Pan的一个贴画，它里面有好多贴纸，是可以贴在玻璃上的。我真的超级喜欢钓鱼烧的东西。还有这个小兔，他们的 IP 有粉色的钓鱼烧、棕色的钓鱼烧，还有超级可爱的片片。这个是原版造型，还有一个小叉子，这样拿着很可爱。我贴完了，感觉好可爱呀！这一坨是我昨天在那个鱼缸商店买的，它是一个纸质的手绘的花，然后你可以把它这样挂着嘛，我感觉挂在厨房很好看，也可以当成一个花，把它插在那种花瓶里，也很不错。这是买的2个贴纸，后来我发现他们有把贴纸贴在那个镜子上，会显得特别可爱，等会准备试一下。这个是买的一个2025年的挂历，它是那种月历，我特别喜欢它这个蓝色的线，可以找一个有钉子的地方，就这样把它挂着，然后它很方便，它是只要这样一翻就可以翻到下一个月了，上面的图案都很好看。2月是这样七彩的哦。还有这个钢琴小猫是他们家一个比较有名的一个 IP 画，这个金鱼也挺有意境的。大脑做出的每一个决策也是要花资源的。我已经。然后呢，那天晚上我让我就是已经是健身了，就是非常多家，然后有一天呢，他顺便手心再也不要想起不快乐的旋律，呼吸这一秒的空气，还有多少回忆藏着多少秘密，在我心里翻来覆去，什么叫做